来，我问一下，你们那打氧机是怎么坏的？以前的打氧机我都买过好多，我买过很多打氧机，都是挂在那个水箱或者挂在旁边，然后把空气打进去，那个侧挂的都是烂，都是放久了，风吹日晒下雨，海水腐蚀，自己损坏了。就是说白了，防水性做的差也烂，而且呢有很多是掉，我都不知道掉几个了。你问一下，你们用传统的那种，就是边上挂，然后有一条线，对吧？插到那个水箱里面有一条线就打氧了嘛。然后回到家以后，线那个管还在里面，这个东西掉了，我掉多了，坏的坏，掉的掉，那个是消耗品。来拿过来，特别好玩，它是全密封的，防水的 ，IP7 级的。就是支持的，而且它烧在哪呢？它如果你开到小档，它都能干14个小时；开到大档能干到8.5个小时。我觉得8.5个小时已经够了。你们钓鱼真的能钓那么长吗？我有多少？我们实测是8.5个小时，开到最大档的打氧，而且它烧在哪呢？烧在那全放在水里面，因为避免你们很多人呢钓香嘛，海钓老是打虾，放在虾里面。如果是淡水的话，就钓一些小溪流的河鱼回家养啊，各种东西啊，怕它死，所以会打这个氧。然后以前呢，就挂在边上，有一根管伸在里面，然后这个经常坏，一个是防水不好，一个是丢，它掉了，这个说白了你就扔进去就行了，直接开就行了，简单的要命。打氧量这个是有10块钱的，给大家砍了10块钱，有价优的，来长按，OK 放进去，然后1档。这1档来，直接给他们看水泡就行了。这是2档，简单的要死。来3档，放在这里，放鱼缸都行，你们爱放鱼缸的直接扔进去就防水。然后线多长你剪多长，我给大家的线都是长的，你丢进去就行了，不用管。而且全防水的，它充电也很烧，充电是外接触式的，它就是全防水的。然后这个机器哦，我大概大差不差该拆的拆了，主要这个东西是耐用，就没了，防水做得好。然后这个包装挺好看的。好吧 ，OK 了，来谈，这特别有意思，这个我主推的。